汪委员好，署长，这个上任呢、啊，这个才开始没多久啊，就碰到这个问题啊，实在是很棘手啊。我想你也不必太难过哈、啊，这种凡是牵涉到权力或是有这个利之所在的地方，必有弊端的啊。这个我想难以防范的哈、啊，所以这个不要也太自责啊。我是就说，但是很多的这个事件呢、啊。特别是这种贪渎事件呢，都是给你这个将来了卫生部部长啊，很大的一个启发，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良机啊，可以这个就制度啊加以检视，然后从自律了、他律了，如何来这个防范了，让他以后不要再发生了哈。这个从比较，我想应该是比较健康的这个建设性的看法，谢谢这个角度来哈。那我就想说这个看了你们的报告啊，说是据我的了解啊。这个案子是这个前署长杨前署长的时候都交给你们政风单位，政风单位转给这个地方的这个这个检查单位啊去做了解。但是我所了解是这个调查局这个曾经花了很长时间呢、啊，半年以上的时间呢、啊，从各种这个迹象啊这种线索啊这个蛛丝马迹，然后才。这个花了很长的时间呢，很系统性的这个去了解啊，才比较有具体，然后移送的来侦办的啊。但我现在就是说，我看到你们的报告说，因为这个事件，你们要把这个要请江副署长啊兼这个医管会的这个执行长，然后要把这个不管是委外啦，或者是所称的这个外包啦这个业务啊，将来可能要集中到这个中央来不分权给28个属立医院的哈。我就觉得这种可能有点矫枉过正了哈，因为应该是这是暂代暂代，但我是觉得还是要信任28个属立医院。我们用人啊，勿以疑人勿用啊，不要因为一个这个突发的这个事件，或者说一个单一的这个事件呢、啊，然后对28个这个属立医院院长啊一种授权跟信任啊。那这种情形之下，就是不要矫枉过正啊，因为我觉得副署长的工作也很忙，每一个属立医院呢、啊。我非常肯定，因为我在基层，我了解，我已经在台中市啊，在服务多年，然后我知道属立医院啊，的确是我们在所有的医疗机构里面呢、啊，最能够配合，因为它是属立医院，所以任何政府的这个防疫的政策也好，或者是先试的这个试点的这个政策也好，它能够像这个你在指挥你的手背一样啊，你一个政策下令下去的话，28个属立医院呢、啊，可以完全来贯彻。而且他是不计成本、不以利益为依归的，就是属立医院。是属立医院的同仁呢、啊，都是非常非常，我除了少数害群之马以外，都是，我觉得他们是日以继夜的在做事情，我们不能够抹杀这一点啊。所以，他是一个疏洪道政策的执行者、先行者，也是一个，没有人要的，你只要一个政策让他去做，他就去做了。所以属立医院要肯定，对院长，也不要完全抹杀他，所有权力要收回来。副署长那么忙，怎么可能呢？啊。那我现在就是说，所以我就说不要矫枉过正，还是一样，事情之后啊，完全回归到制度，你就把什么叫做核心业务不能够委外、不能够外包的非核心业务，把它规定的清清楚楚之后，按照政府采购法授权给各个属立医院院长啊，各个属立医院啊，按照他的这个制度去运行就好了。我说否则的话，你这个鞠躬尽瘁的时候没有办法处理28个属立医院的事情啊。那我现在就请教你，什么叫核心业务，什么叫非核心业务？现在是不是这个如果说界定得很清楚的话，这28个属立医院就可以很清楚的那就执行了嘛？那个核心业务大概就是说跟诊断治疗相关的，而且是那另外有一个是非核心的，非核心医疗的。MRI 的这个是不是叫核心业务 ？MRI 的仪器如果说公开政府采购法。厂商得标之后，然后设立在这个医疗机构里面，然后这个 MRI 的这个维修当然是属于这个行政或者是这个机械室的这个维修的这个工作了啊。对。但是这 MRI 什么叫整个 MRI 的这个过程之中啊，什么叫做核心？因为它可能如果按照您刚才的界定的话，也可能在 MRI 的整个照射过程之中，有一些是核心业务，它跟牵涉到诊断连结，可能就核心业务。治疗。那在机器本身可能就非核心业务。对。你们的界定没有什么问题吧？对，那个他比他的非常清楚的是跟委员报告，就是说因为这个牵涉到这个放射科医师他要怎么样照啊，开什么样的 order， 然后怎么样判读啊，甚至有侵入性的检查会进去，那这个是属于核心医疗。那么单纯仪器的租任
那个是属于好，这个就不是核心医疗。那我现在就是说，为什么要问这个问题？请署长对这个问题啊，对，你只要告诉我说，什么叫整个这个医疗的这个过程之中，任何的医疗行为过程之中，对核心业务跟非核心业务，其实你们是有一把尺的，是很不难界定的。那我就放心了，说按照这个来嘛，以后还是一样嘛。核心业务牵涉到安全生命的这个诊断的正确性跟它的这诊断的这个效果。他说当然不能够外包了啊，不能够完全是以利益为依归了，是吧？对，这种情形之下啊就不外包，其他的还是可以外包啊。这个是如果是这个东西不难界定的话，我就放心一点哈。在我是觉得这种防弊啊，刚才讲过了，全世界皆然，这个外律跟他律了，自律跟他律了啊。那他律当然都调查局检调单位他们的责任，政风他们的责任啊，我们这边也不要姑息，也不要这个护短。那像杨前署长就没有护短，他就不姑息，但是自律很重要。我昨天有机会啊，跟王院长啊，这个立法院王院长，我跟政委员都有机会陪王院长招待那个美国前副国务卿阿米塔奇，他就跟我们同桌，都谈到，我就有时候恭维他几句啊，我说，哎，你这个副国务卿啊，这不得了啊，是这个那个时候能见度很，在国际上是举足轻重的人物啊，这对人类的贡献很大。他说，但是我公务员23年做到副国务卿啊，这个大国的副国务卿几乎是举足轻重了。刚才讲，那他说我公务员做了23年，最后做到副国务卿啊，当然是光耀这个祖宗啊，他觉得很光荣。但是没有钱的，23年都没有钱。我说那怎么办呢？他说我们23年在美国的公务员哈、啊，只要你是人，然后到公务员体系去，做到政务官，像你这个署长、部长啊，或者是这个司处长这种啊，副署长这个位置啊。就政府的这个要职的时候啊，他们不谈钱的。哎，让我这个触发我的这个灵机，我想一想，的确，自我懂事以来，假设是30年的话，我没有听到署长你这三十年来，你有没有听到美国的这个政府的这个公务员也好，要员也好，他触发很少，很少，几乎很少。他是说，哎，他说现在我离开政府了，我副国务卿不干了，他是不惜时代的副国务卿，我现在组成一个公司，不管是他叫什么公司，但是他现在是合法的可以赚钱，依法依他的能力来赚钱，然后他的这个干部啊，主要的干部昨天都有很主要干部大概来了7、8个，他说这些人都跟着我，我要让他们合法合情对人类有贡献的赚钱，等到他们赚钱赚完之后，不就是这样终老退休，他们要加入政府，因为他们加入政府之后没有后顾之忧，因为到政府去就不能贪污了。就不能贪污了，哎，你看，他们有这种自觉性、自律啊。我认识一个美国在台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第三号人物，也是一个组长了，等于是一个处长级的。他的说法到什么程度？跟我在谈话的时候啊，谈话的时候跟我很熟。然后我说，哎，有时候要跟他约他出来那个聚的时候，我说我打电话给你，打手机给你。他说你不能上班时间不能打我手机，因为我上班了、啊、在我的办公室里面规定了办公室，因为怕泄密啊，手机很容易被这个泄密啊，不能够打我手机，一定要打固网电话。他已经第三号人物了，职业外交官。所以你看20、30年呢，你没有看到美国的这个政府的这个公务员跟他的这个比较高层，你们已经高层的高层，你们都部长级了、副部长级了，是吧？市长级了，没有贪污的情形。当然，这个就是自觉自律的，好不好？所以我强调这一点，说是完全不能说完全靠他律。检调单位，检察官，调查局，那防不胜防，最主要还是这个脑袋，你自己的自发性，像阿米塔奇这样子，我工作了20、30年，我安贫乐道，我20、30年来赚了很少的钱，比起这个政府单位的这个收入，比起其他的这个，商业的这些人士啊，他赚的钱呢、啊，真是微不足道，但是他觉得他有，这是自己的选择，要名就不要利，要利就不要名，既然你看你署长，你的牺牲也很大。你的署长有没有牺牲啊？在收入上有没有牺牲啊？有，牺牲很大嘛，对不对？但是这是祖宗积德啊，这是祖宗积德。人不只是人到那个程度的时候，不只是以钱来衡量了，对不对？真的不只是钱来衡量，能够做一些事。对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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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留一些 legacy， 留一些新传，这才。所以你们在选那个属立医院，我就讲回来，从 Amitash 的那个感触啊，我就很感触。我刚才讲。这是因为社会这个社会的氛围嘛，因为美国人认为叫守法，美国人不会送钱去打通关节嘛，不会送钱给政府官员嘛，政府官员也有这种自觉，他不会收钱嘛，所以两方面，一个是供需的关系都没有说有必要送钱才能够打通关节，
自然就会闭绝风清，比较闭绝风清嘛。三十年来我真的没有想到哪一个美国的部长是因为贪污被弹劾或者被法官处理的，没有，了不起的一个社会嘛。就是所以民众也应该，包括厂商，也要自觉，以后我们要就光明磊落的竞争就好了，参标就好了。是吧？为什么要去送钱打通关节？这些院长、副院长已经到现在当然是嫌疑人了，不能说定罪他了，因为他还没有被判刑确定了。但是为什么会涉嫌？就是因为太贪，好不好？这个观念的问题。谢谢。但我认为蜀立院，讲回来到蜀立院哈，哎，那个署长，你的牺牲财务上的牺牲，可不可以？如果方便的话，牺牲多大？有没有这个少掉1/4啊、1/10啊、1/9？没有。没有。少一些了哈。那讲到那个蜀立医院哈，我刚才讲了，不要马儿跑得快，又要马儿不吃草。我们真的要肯定他。刚才我讲过了，他是一个执行政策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管道，一个途径了哈，一个医院了哈。啊，那这个他是一个等于水位补啊，如果地方的这个医疗不足的时候，蜀立医院就后援就赶上去了，那个政策执行他是先锋了啊。在这种情形之下，他的这个盈亏啊，不能完全是以这个盈亏了。我刚才讲了很多事情是要成本效益的，很多政府在做成本效益的时候都是纳税人的钱，但是在跟生命攸关的这样像蜀立医院这个部分呢、啊、这个部分我们可能要全面的检讨，不要把它完全掐得这么死。他为了达成你的这个所谓啊财管的那个目标的时候啊，他有时候就因陋就简，或者说都牺牲了这个整个品质。署长，你可不可以了解一下？现在是这个副署长兼执行长嘛？你可以了解他们28个属立医院的这个共同的心声跟需要。礼拜一已经都请他们来了，让他们每一个人都讲话，所以在士气上啊，给他们鼓励不够。还有就是说在这个经费预算的部分啊，如果是真的是有这个他的这个迫切的需要性啊，我们在预算上是不是公部门啊也要应该给他给好，我想、这个、好，不只是完全以利益为挂帅的导向，利益为导向，好，这是我看法。所以那个蜀立医院啊，每年如果减少10%的那个，如果能够你就可以拿出来检讨嘛，好不好？ OK， 好，谢谢谢谢主席，谢谢署长还有副署长还有处长，谢谢。好，我们现在休息。